台中市长胡志强这几天为了治安问题忙得焦头烂额，他的对手也就是民进党的大台中市长参选人苏嘉全也把攻击焦点放在治安恶化。苏嘉全表示，碰到了重大治安事件，首长应该要先追究原因，而不是找一个人当代罪羔羊。拿起新的身份证，苏嘉全这时从屏东人变成台中人，也宣示民进党大台中选战正式开跑。选前六个月入籍台中县丰原，现场支持者高喊加油，提到对手胡志强最近因为治安事件被炮轰的焦头烂额，胡牧原黯然下台。他说首长应该扛起全部责任，碰到一个事情绝对要追究原因，原因在哪里，针对事情发生的原因再做处置，而不是找一个人或谁来做一个替罪的羔羊。角头翁竟然遭到狙击案，现场警官在场，警方第一时间没有向台中市长胡志强说明，胡志强无法掌握全盘状况，还得盖瓜承受政治责任。苏嘉全说这种事不会发生在他身上。以我个人，我都会在第一个时间点掌握整体的状况，比如说是一个不管是重大，尤其是重大案件啊，第一个时间点，我相信我的局长绝对不会不告诉我。炮火对准胡志强，苏嘉全抨击胡志强毫不手软，治安问题也成了大台中市长选举攻防的重要议题。记者林建生，台中报道。